界的共同努力，让我们对新冠病毒有更进一步的认识。先来看到由台湾疫苗厂高端研发的次世代疫苗，已经完成了追加剂的这个试验哦。这个动物试验的部分，由国际知名期刊《传染病学杂志》完成了审查，同时发表。这结果显示，高端研发的次世代疫苗对于当前的主流变异株产生了较高的中和抗体，同时能够有效的降低仓鼠肺部的病毒量。这个贝塔株它能够中和掉这些变异株的效果是最好的，不管是 Delta 或者甚至是 Omicron， 那证明说因为贝塔株里面它的变异点蛮多的，它可以更广效的去覆盖这些未来可能的变异株。好，研究结果显示呢，用两剂原型株作为基础剂，并以贝塔株次世代疫苗作为第三剂，结果对比武汉株或是阿尔法、贝塔这一些病毒株，都诱发了最高的中和抗体。另外呢，以奥密克戎胃病毒进行测试，中和抗体的浓度也比三剂武汉株的疫苗组别增加了3.8倍。这显示哦，高端研发的次世代疫苗可以对抗现有不同的变异株，并且产生更广泛、更高效的抗体中和效果。观众朋友，有一件事情不知道你们做了吗？那就是赶快来订阅我们的 CH52华视的频道，而且记得哦，一定要帮我们分享、按赞，还要开启小铃铛。